Hello， 大家好，随着网络的快速发展，爆火的歌曲也是换了一批又一批。最近又出现了不少好听的新歌，今天小编就给大家分享一下吧。一、幻想这首歌曲是由赖美云和黄湘玉两人演唱的，两人独特的嗓音的碰撞将歌曲演绎得非常精彩，真是非常好听，让人忍不住单曲循环。迷路的星球这首歌曲是由薯片啾啾演唱的，独特的嗓音却将歌曲演绎出了不一样的感觉，在黑暗中我们总会迷路，却也总有那么一束光照亮我们。时光也不会倒流，树木在冬天凋落，星星也会陨落，我曾在你的时空穿梭，像迷了路的星球，星星点点把我叫醒了，我想看天空布满星辰，流星的轨迹也变得冰冷，那宇宙的故事我也曾听闻，想念你曾经的亲吻。三、孤城这首歌曲可以说是非常好听了，陆游先生温柔磁性的嗓音将整首歌曲演绎得淋漓尽致，小编都不由得说上句爱了爱了。有着再回首故人走，落叶纷飞泪不休，弹奏一曲爱恨，弹江湖悠悠，望天涯了牵挂，一面寸土一年华，落叶深秋。